我觉得台北市的弱势家庭跟偏乡的可能不太一样。台北市弱势家庭如果搬到其他县市，可能是强势家庭。可是因为在台北市这样的生活的品质，他必须要兼顾的状况下，他父母常常是要做服务业。那服务业下班可能是9点、10点。比如说，其他小孩有可以去上游泳课，其他小孩可以去上其他的才艺班，或是爸妈可以带着他出去玩，但我们这边小孩都没有。所以因为这样的经济弱势，导致后面的机会弱势以后，产生他生活上的问题，比如说生活礼节、人际互动，以至于他对自己没有信心，对别人可能充满攻击。15秒。其实在我们埔盐乡这个地方，小朋友基本上相对于城市的小朋友是比较弱势的，主要有三个方面，就是经济、文化跟地区。对于学习面来讲，会让小朋友在学习上面的自信心会比较低落，因为他们可能在学校里面课业的成绩并不是很好，所以我发现他们的需要其实是被看见，然后他们需要其实是被接纳。如果我能够透过篮球的方式营造一个球队的感觉，让我们知道球队就像家人的感觉，让他们感觉被接纳。透过劳伦斯，甚至于说我们基督教救助协会整个计划把它合在一起，那我觉得如果我们也可以透过我们的专长，然后做一些回馈社会公益的事情，我觉得是很棒的一件事情。小朋友给我第一印象其实就都很害羞，不太敢表现他们自己这样，然后我们也跟他们讲说，你们其实不用紧张，也不用害怕，其实我们教的东西都很简单。我的球员他们要开始投入到这项工作的时候，其实我们也有事前的一些上课受训，请国外的讲师来帮忙。这些授课的过程当中，不是只有我们篮球的东西，还有如何跟小朋友互动，如何去在活动当中去察觉小朋友不管是异状，或者是他的进步，或者是他与人之间接触的一些学习，不过是透过运动跟一些活动让他们能够更展现自己，找到自己的自信。打球让我感觉进了当下感觉很有成就。我觉得现在最厉害的是投篮，相信对方，然后要一起合作。假如只有你一个人自己投篮的话，然后自己得分，然后全部都自己来的话，你到之后会最累。只要你团队一起合作的话，你的开心是双倍的，所以合作的永远比一个人打球还要快乐。3、2、1，加油！陪读班学生大部分在成绩的舞台是备受批评跟攻击，其实遍体鳞伤。我觉得篮球可以带给他另一个眼界，看看自己能够做到什么程度。而这个环境当中不包含批评，不包含论断，而是你努力多少，别人都看在眼里。我觉得即便我们在偏乡，可是只要你有热情，你有梦想，我觉得那就不是偏乡。最可爱的地方是他们都说今天真的很累，但好好玩，应该是他们很喜欢打篮球。来咯，感谢劳伦斯，以及感谢我们台湾兵士，感谢我所有的球员的付出与努力，我们这个活动真的在等你来跟我们一起加入。Mercedes-Benz, the best or nothing.